一键短片让大片镜头触手可得，新增的小行星、彗星等模式可为拍摄增添更多乐趣。本视频包含彗星、小行星、螺旋、冲天、环绕、渐远、回放，确保飞行器处于 P 档且飞行器距离地面2米以上，点击左侧的智能飞行图标，选择一键短片模式， APP 出现多目标选择，点击彗星，按下 Go， 飞行器会在30米到50米范围内环绕目标一圈进行拍摄， APP 会出现正在执行动作模式拍摄，请确保周围环境安全提示，点击小行星，按下 Go， 飞行器会进行斜向上飞行，飞到终点后全停拍摄全景，点击螺旋，按下 Go， APP 自动录像，飞行器默认逆时针飞行。当然你也可以选择冲天模式，调整好高度，按下 Go， 体验上帝视角。点击环绕，飞行器将环绕锁定对象飞行一圈进行拍摄，点击渐远拖动距离条，选择飞行器渐远距离，按下 Go， APP 自动录像，可以实现酷炫自拍效果，点击左侧的插图标可退出该模式，系统将会自动生成一段10秒的小视频，点击回放按钮，特别的仅在小行星模式下回放小视频将自远及近进行倒放，点击右上角的分享将会分享当前选择的短视频或者原视频。以上就是一键短片的教学视频，下一集我们将为您介绍与 Air 的会拍功能。感谢您的观看。